释放重大风向，习近平目标何在？李光满是谁？习近平重磅会议，强化反垄断，要求完善物资储备。721指示再现，中共双减再发力。官方证实3名留学生因照骗被美国遣返。王全璋提申诉，公权力作恶需回击。国际强迫失踪日，台湾团体关注李明哲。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希望之声 TV 两岸新闻，我是王静怡。今天是8月31号，星期二，我们来关注今天的消息。一篇署名为李光满冰点时评的自媒体文章，日前获得中共各大中央级官媒的统一转发。这种规模罕见的造势，一般对应着重大的风向标事件。这篇文章被视为习近平时代文革即将来临的信号。这篇文章题为每个人都感受到一场深刻的变革正在进行。文章说，中共官方近日在各个领域一系列的整治动作，是一场深刻的变革，一场深刻的社会变革已经开始，不仅资本圈，也不仅是娱乐圈，而是整个社会都在经受着这场暴风雨的洗礼。文章还称，阻碍这场变革的将被抛弃。有观察人士将这篇文章比作毛泽东的第一张大字报炮打司令部，也有人认为这是1966年5月北大大字报的升级版。当时北京大学聂元子等7人针对中共北大党委和中共北京市委发布大字报，1周后毛泽东下令向全国播发，之后不久文革率先在北京大学爆发。总之，李光满冰点时评的文章被视为习近平启动文革 2.0 的重磅信号。1966年到1976年的文化大革命是一场人类历史上罕见的浩劫和闹剧。普遍认为，毛泽东的权力当时受到了刘少奇等中共内部一大批权势人物的威胁。毛泽东发动文革就是要重新夺权。同时，也是要在3年大饥荒后中共统治难以为继时转移社会焦点。那么，习近平筹划2次文革又是为了什么？原因之一，相信与中共20大前的权力争夺有关。在北戴河会议前，新华社发文宣称谁也没有免罪的丹书铁券，谁也不是铁帽子王，被解读为是针对江泽民、曾庆红开火。北戴河会议后，中共内斗信号不断，显示习近平没能在北戴河彻底压制住政敌。同时，随着美国将战略重点正式从中东转移到了印太，中共在外部也面临着越来越大的压力。溯源调查仍然是悬在中共头上的威胁。这也解释了李光满为何在文章中提出美国正对中国发动颜色革命。习近平意图通过巩固中共政权来维护自己的权位，难度越来越大。8月30号，前中共中央党校教师蔡霞就李光满的文章对自由亚洲电台说，他仿佛看到了1960年代的历史正在重演。蔡霞说，中共有一个特点，每当体制和党的主要领导人面临绝境的时候，一定要发动政治运动。不过，与毛泽东不同的是，习近平这次用了新的名词，以人民之名。被习近平选中的吹鼓手李光满曾在8月初发文批评张文宏的主张是投降主义，必须坚决反对。当时，中国社交媒体知乎上就有人讨论李光满是谁，已经有人注意到他莫名其妙地火了起来，观点被官媒转载。公开资料指，李光满是观察者网专栏作家、高级编辑、湖北省作家协会会员。习近平8月30号主持中共中央深改委第21次会议，审议通过关于强化反垄断、深入推进公平竞争政策实施的意见，表明要从促进共同富裕的战略高度出发，强化反垄断。会议还通过了关于改革、完善体制机制、加强战略和应急物资储备安全管理的若干意见。自从习近平在北戴河会议后的中央财经委第10次会议上正式提出共同富裕以后，中共当局反复地在重大场合及重要的文件中推广这一说法。在8月26号，中共中宣部的4万字长文
中国共产党的历史使命与行动价值中，共同富裕更是被提高到了中共历史使命的高度。有中共背景的多维网说，如果说毛泽东带领中共站起来，邓小平带领中共富起来的话，那么习近平给自己的使命就是强起来，而强起来的一个重要指标就是实现共同富裕。换句话说，习近平将所谓的共同富裕打造为可以比肩毛邓的政绩与理念，借此在20大前将自己的权威提升至超越江泽民、胡锦涛的地位。树立了所谓的共同富裕的旗帜之后，习近平当然会有进一步的解读和具体的政策。在昨天的深改委会议上，他就提出了强化反垄断的要求，为进一步的打土豪、劫富济党铺垫了道路。观察人士认为，有能力进行行业垄断的，基本上都是中共权贵、红二代。习近平要强化反垄断，意在截断内部政敌的金融动脉。另外，新新闻周刊总编郭尔德发文解读说，习近平清楚地意识到，中共面临外有美国与盟友抵制，内有财政危机、分配不均的危机，内外交迫侵蚀中共与他的统治正当性，让他明年20大登基的不确定性风险提高。因此，他要抓住广大人民群众的支持，这是习近平推出共同富裕与反垄断的另一个目的。习近平在30号的深改委会议上还提出了完善战略储备市场调节机制，要求增强大宗商品储备和调节能力。在9月1号开学前夕，中共教育部再根据双减政策发布多项指令，包括全国各中小学不得设立重点班，不准学校给学生排名，取消小学1、2年级的纸笔考试，小学阶段不再有期中考试。今年秋季学期是中国中小学全面落实双减要求的第一个学期。为此，中共教育部8月30号举行新闻发布会，介绍双减及5项管理的督导情况。中国历史学者张立凡在推特发文，将中共的双减与毛泽东文革前夕的政策对比评论说，都是从整肃教育开始。他还引用了毛泽东1968年7月21号的一段指示：学制要缩短，教育要革命，资产阶级知识分子统治我们学校的现象再也不能继续下去了。在这段著名的721指示中，毛泽东还说，要从有实践经验的工人、农民中间选拔学生，到学校学几年以后又回到生产实践中，暗示机关干部和知识青年、在校生都要到农村去劳动兼改造思想。这之后，中国就出现了劳改农场及武器干校，无数悲剧开始上演。美国近期恢复对中国留学生及学者发放签证，但有3名中国留学生在本月入境美国时被怀疑有军方背景，遭遣返。在8月30号的中共外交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证实说，8月15号3名中国留学生被美国遣返回中国，理由是3人受中国政府资助或其个人手机内发现军训照片，因而被怀疑有军方背景。他称，中方已就此向美方提出了交涉。美国情报部门多年来一直警告中共正在利用留学生间谍窃取美国的机密，但直到川普上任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一威胁。2020年的5月，当时的美国政府发布公告，禁止与中共军方有关持学生签证和访问学者签证的中国留学生和学者入境美国，但并不包括本科生。2021年，在拜登政府上任以及疫情缓解情况下，美国从5月份开始已经恢复向中国留学生发放签证。从资料上来看，2021年上半年的签证数量似乎快赶上了2019年的水准。不过，中共官方媒体7月份曾承认，仅当月美国就拒签了500多名中国博士及硕士生的申请。其中大部分学习电气电子工程、电脑、机械、化学、材料科学、生物医学等理工类专业。香港南华早报8月24号报道，即便赴美留学生的签证程序已经基本恢复正常，但某些高科技或战略领域研究生的签证可能继续受到严格的审查。
709案中被中共囚禁4年半的北京人权律师王全璋出狱1周年后，在8月27号到中共天津高院提出申诉，指控审判程序严重违法，要求重审改判无罪。法院签收后称1周之后会决定是否立案。王全璋去年7月8号已经把申诉书和控告信邮寄给了天津的检察院和法院。1年多之后，他查询发现，法院竟然没有收到申诉材料，原因是法院院长拒收。王全璋对大纪元介绍，自己被定罪是非常荒唐的，可申诉的理由很多，但这次只是重点说了此前的1审、2审的程序上是严重的违法，必须重审。王全璋表示，在庭审过程当中，自己的辩护权没有得到保障。2018年开庭时，自己当庭解聘了律师刘伟国。按法律规定，这种情况必须休庭，有15天选择律师的时间。但2018年的12月26号，当局竟强行在没有辩护人的情况下庭审。2审时，当局继续限制王全璋选择辩护人的权利。王全璋强调，根据经验，所有冤假错案的一个核心问题就是程序不公正，控罪基础逻辑严重缺陷。他说，我们对这种不公正的判决必须发出自己的声音，必须采取一些手段去抗争、去争取，也会给公权力作恶、任意制造冤假错案一个回击。王全璋曾代理过多起法轮功信仰及公民侵权案件。据披露，2015年的8月被捕后，王全璋遭遇酷刑，羁押地点被多次更换，相当长时间内音信全无。直到2019年的6月28号，当局才准许他的妻子李文足到山东临沂监狱探视。8月30号，国际强迫失踪被害者日当天，国际特赦组织台湾分会等11个台湾民间团体召开联合记者会，呼吁中共公布台湾人权工作者李明哲的释放日期。他们担心李明哲明年初服满5年刑期后，中共可能会以其他的理由继续关押他。李明哲2017年因涉所谓的颠覆国家政权罪，被中共判囚5年，剥夺政治权利2年。中共近年来以疫情为名剥夺了李明哲的通话权，让身在台湾的家人非常着急。最让家人担心的是李明哲的出狱时间不明。在大陆，有些人出狱后还会继续被所谓的指定居所监视居住，这是中共设立的秘密关押机制。对此，台湾民间团体要求陆委会介入，向中方了解李明哲的现状。国际特赦组织台湾分会秘书长邱引麟表示，联合国已正式受理调查李明哲于2017年3月19号在中国被迫失踪的经过。如果李明哲明年4月后还继续遭到关押，就是再一次的被迫失踪，那将是非常严重的人权侵害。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见。